到说有什么方法可以让我们更学习到更多哈。然后，所以我今天要放一个片子来给大家看一下。OK，好，大家先等我一下，把这个。OK，好，我来看一下这个。我们来注意看一下这个片子啊，我们看前面的一分钟左右，好，就一分钟，大家集中精神来听听，看你听到些什么。The book of Numbers opens with God speaking to Moses in the wilderness. And though it does begin with a census, in which God has Moses count the number of men who would go into Canaan on the offensive, Numbers is not about figures and digits. It's about Israel in the wilderness and their unwillingness to follow God and his commandments. The main place we see this is when God sends Israel to travel to the land of promise, to drive out the inhabitants and live with his presence in the place pledged to Abraham back in Genesis. So upon arrival at the border of Canaan, God told Moses to send men to spy out the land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Here they were, God's chosen civilization. OK，好，这是我们第一遍听到的。OK，然后有没有听到什么东西？前面一分钟的时间，他介绍什么？有关什么？The numbers is the book of numbers are not about the numbers. It's about the people, go to the God for go to God promised land in the wilderness. OK，所以你不要单纯的认为 Numbers 这一卷书啊，讲数字吗？专门在讲数字，专门在讲什么小数点，专门讲多少人？不是的，它其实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书。OK，讲到的是在旷野里面所发生的这些以色列人，特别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讲到 OK 是不是信服神。信与不信之间在旷野里面所发生的事情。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再重新再看一遍这个一分钟。 OK， 第二次我们来听。 The book of Numbers opens with God speaking to Moses in the wilderness.And though it does begin with a census, in which God has Moses count the number of men who would go into Canaan on the offensive, Numbers is not about figures and digits. It's about Israel in the wilderness and their unwillingness to follow God and his commandments. The main place we see this is when God sends Israel to travel to the land of promise, to drive out the inhabitants and live with his presence in the place pledged to Abraham back in Genesis. So upon arrival at the border of Canaan, God told Moses to send men to spy out the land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Here they were, God's Okay, 好。你们有听到什么东西？这次有没有多听到一点？听到了 Genesis 创世纪。Genesis OK very good， 它跟 Genesis 有关系。 OK 好，还有什么？这卷书为什么会跟 Genesis 发生关系呢？我们待会就要看。 OK 还有什么？还听到了什么？有哪些字你听到了？To obey God's commandments. Okay. Commandment, 诫命，对吧？我们讲十诫，圣经的十诫就是什么 ？Commandments， 对不对 ？Commandments 这个字。OK， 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你听到？他听到了亚伯拉罕。Abraham 有提到 Abraham， Abraham 在以色列人中非常重要。因为他是他们的祖先，老祖先，而且你也不要忘记，
亚伯拉罕最初的时候，他跟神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神在他身上有非常大的事工。 OK， 还有什么听到了？听到了 Abraham， 还有谁？ Moses 在整个我们这一卷书，别的书我不知道， OK， 在我们这一卷书里面从出埃及开始到现在，摩西的一生都是非常非常重要，他是一个领袖的人物，非常非常重要。如果摩西的话是没有办法很成功的把这些以色列人，他是一个领导人物，把这些以色列人领出埃及，然后又经过旷野啊，这些东西，摩西是一个很重要的领袖人物。 OK， 我们还听到什么？还有什么？ Promised land plagued to Abraham。 OK， Promised land， Promised land 我们指的就是迦南地，应许之地。 Promised land， Promised land 就是答应要给你的应许之地，这些都是神曾经承诺的要给以色列人的。 Promised land pledged， OK， pledged。 还有什么东西还听到了什么？ Census 这个字表示什么意思？就是人口普查。人口普查，我们现在也各个国家也是常常在做的人口普查，对吧？不然都搞不清楚预算要做多少，这国家也是财政的支出啊，然后各种的公共设施，我们要建多少铁路啊，多少公路啊，我们的将来的经济的发展，我们的粮食要准备多少，这都是跟人口有关系的。如果我根本不知道我们国家有多少人口的话，我们怎么做这些计划呢？对不对？所以 census 是非常非常重要，人口普查非常非常重要，每一个国家都非常重视这个事情。 census 很重要的，就算在现代的国家，美国也是做人口普查的，他们也是派很多人挨家挨户的去做调查的。 OK， 会有一定的比例的人没有彻底的访问到，但是不管怎么样， census 这个事情，人口普查在各个国家都是相当重视的。好，还有什么？还听到什么吗？还没听到别的？好像听到他们在旷野里。 In the wilderness 这个非常重要。如果你整个读完了民数记，你不知道什么叫 wilderness 的话，不行，因为我们整个讲的就是他四十年全部都在旷野里绕来绕去绕来绕去。那个旷野怎么讲啊？要么只有两个字，一个是 desert 沙漠里面，一个是 wilderness 就是旷野、野地里面、荒野里面， right？ OK， 好，我们今天学到一个字叫 wasteland， wasteland 就是那些荒野里面。 OK， 所以最多就是这三种方法来形容这个旷野，一个是 desert 就是沙漠里头，中东就是沙漠，第二个就是 wilderness 旷野。 OK， 好，再要不然就是 wasteland 就是那种很荒凉的地上，没啥人的，没有农耕的， OK， 都是很贫瘠的，不是很好的生活状态的。 OK， 还有什么？还听到了什么？不按着神的意志做。 OK， unwill， OK， 没有相信神，没有顺服神，对不对？没有顺服神这个，所以这本书没有那么简单，不是你一开始打开这一卷书，哦 ，OK， 就随便讲几个数字，算算人口普查，有几十万人 ，OK 了，翻过去了，不是这样子。其实这一卷书里面讲到很多很多的问题，而且这一卷书是充分表现人性的地方。这一卷书其实，如果你是个舞台剧的导演的话，告诉你这一卷书是有很多冲突的 ，OK。然后这一卷书里面是有很多你可以表现的地方，如果你是个舞台剧的表演的话，这个里面是非常丰富的表现 ，OK， 戏剧性非常够，张力非常够，因为在这个里面有很多的冲突在。它最大的冲突就是在于人对于神的旨意是否顺服，是否信服，这个很重要 ，OK。
这一卷书里面彻彻底底的交代了这些以色列人为什么，因为最关键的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让他们两个礼拜的路程，他们在旷野里面走了40年，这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关键，对吧？所以除了我们讲出埃及记，哇，你说那个很多拍电影的时候，很多导演说，哇，这个过红海，这是非常有戏剧张力的，这是非常让人震撼人心的。除了那个以外，其实我们的这个民数记里头也是非常震撼人心的。民数记里面有很多的场景都是让人难以忘怀的。OK， 好，所以我们要来看一看。OK， 这本书一开始是怎么讲？我们先看一下。OK， 好，可以看到我的画面哈。The Book of Numbers， 我们讲民数记这一卷书的时候，正式的称呼它就是叫做 The Book of Numbers。这一卷书民数记 OK， 你光讲一个 numbers 的话，我们彼此之间是很熟悉的，因为我们都是基督徒，我们常常都讲，哎，你现在读哪卷书啊？哦， numbers， 那我们都知道你在讲什么。但是如果对外面正式的要讲这一卷书的话，我们就讲 the book of numbers、啊、这一卷书 opens， 当你打开这一卷书的时候，你看到什么？现在就好像这个舞台缓缓的升起在你的面前，整个打开来，你把这一卷书打开的时候 opens with， 这卷书一打开你看到的是 God speaking to Moses in the wilderness， 这卷书一开始就是告诉你上帝跟摩西在说话，在旷野里面、哦、就是刚刚 Esther 讲的这个字，旷野里面 wilderness、哦、这个字我们赶紧补习一下，念完这卷书一定要会这个字哈 wilderness， wilderness 就是在旷野里头。所以这卷书一开场就是上帝跟摩西在旷野里面跟他说话。And though it does begin， 然而虽然说这卷书一开始确实它的开场的时候是举行了很盛大的 census， 这就是刚刚 Happy 讲的那个字，人口普查，这个字叫 census。 OK， 你注意第一个 C 它没有发 K 的音，它发的是 S 的音， census， 所有的 C 所有的 S 都是发 S 的音， census 就指的我们的人口普查。在这一次盛大的人口普查里面， in which God has Moses， 所以 has someone后面再加一个动词的话，比如说 has someone do something， 意思就是叫这个人做什么事情。 OK， 比如说妈妈叫你去把叫儿子把他的房间整理好， the mother has the son her son cleaned his room， 妈妈让这个孩子去，是妈妈叫他他才去做的，所以妈妈叫你把房间收拾好，老师叫学生把功课写好， The teacher has the students okay, done his homework， 把他的功课写好 right？ 所以我们可以用这种句型。 OK， 在这一次 in which， 这个 which 指的就是 census， 指在一次的这一次的人口普查里面， God has Moses count， 神就让这个摩西仔细的清算，仔细的算一算 the number of men， 男人的数字，因为那个时候打仗这些事情体力活全部都是骁勇善战，全部都是男人的事情，要打仗的啊，出去是要面对危险的，因为他们经过这个旷野的40年，同时他们还要进入迦南地，迦南地当时是已经有很多民族住在那里，他们要赶跑这些民族，虽然是神已经说了是应许之地，但是当时是有别的民族在，所以他们是要靠打仗去把这些土地给收回来的，对不对？ OK， 好，所以让这个摩西啊就计算了 number of men， 到底数字男人的数字，注意这个 number 这个地方我们用 number 一个数字，我们没有用 numbers， OK， 我们用 number， 因为所有的人口的数字，男人的数目是一个数字，不是分成很多数字。OK， that's the reason why 我们用单数。The number of men who would go into Canaan， Canaan 是进入迦南地。OK， 这个字，你注意迦南地这里这个字里头一共有三个 A 字母。OK， 尤其后半段的地方有两个 A。OK， Canaan。
所以这些男人他们会进入迦南地 on the offensive。 什么叫做 offensive？ The offensive， 有没有人知道什么意思？ The offensive， 什么叫做 offensive？ 进攻，能打仗的吗？进攻，进攻。The offensive， 在进攻的活动之中 ，the offensive 指的就是进攻。OK， 他们必须这一路上没有那么好容易的就躺着就进迦南地，不是这样的。OK， 其实他们是要进攻的。OK，on the offensive。OK， 所以先算一算，这一路上到时候是要一路把这个地给收回来，拿到神给他们的应许之地，但是要靠他们的武力的征战去拿回来的，要把其他的外民族给赶跑的。所以这是一个进攻的活动 ，and offensive，offensive， OK， 比如说有的时候我跟你说话，某些人说话是很有攻击性的，比如说 ，Hey， don't be so offensive， 不要这么有攻击性啊。有些人讲话，比如说有的人喜欢嘲讽别人，有的人喜欢攻击别人 ，OK， 讲话不是那么 nice， 没有那么温柔或者是那么礼貌性哦。我只是讨论这个事情，就事论事，你不要那么有攻击性，对吧？啊，有些人会这样子啊，有些人动不动就会讲，哦，你觉得难道我做的不好吗？啊，比如说有的人给你建议说，啊，其实你可以再怎么做，做得更好啊，你觉得我做的不好吗？那你来做，你怎么样怎么样？这种就很有攻击性 ，right？ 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字 ，offensive，offensive。Hey， don't be so offensive。你不要这么有攻击性啊，不要这样子啊。OK， offensive。OK， 所以他们是去进攻的哈。Numbers，注意这个地方，假如不懂我们这个 Numbers 是一本书的名字，他就会在这个地方就迷糊了。诶， Numbers 是一个复数，怎么后面用 is 呢？为什么用 is？ 因为 Numbers 是一个书卷的名字，它并不是表示复数或什么，它这个书的名字就叫 Numbers， 就带着 S 来的。OK， so 它讲的是《民数记》这一本书 ，is not about figures and digits。谁知道什么叫 figures， 什么叫 digits？ 什么叫 figures？Figures and digits， 图表，图表，啊，图表，图表 ，OK， 有的时候可以用 figures， 可以当图表用 ，figure 还可以指一个人的身材 ，Oh， her figure is very good， 她的身材很好 ，figure， OK， 这个地方的 figures and digits 是特别特指什么东西？他讲说 Numbers 这一卷书民数记不是有关 figures and digits， 那么 figures and digits 指的是什么呢？数字。对， figures and digits 都是指数字。 OK， digit 这个字我们还现在很流行哈，常常看到 digit 这个字指的是数码数位啊，比如说我们这个是什么，你们要扫码的那种，哎呀，这是数位科技，有没有听说过，很时髦的名字啊，数位科技啊，这是数码化呀，把什么东西，意思就是原来是文字处理的档案，我们可以把它数字化了，那这样子就加速我们处理的速度，对吧，啊，数码。所以 figures, digits 在这里都是指数字，所以你不要误会了哈，虽然它开场的时候是用Census 是用人口普查来开场的，我开始清算人口啊，所有的壮丁有多少，比如说二十几岁到五十几岁能打仗的有多少，什么什么，摩西专门做这个事情。但是呢，这一本书，这一卷书 is not about figures and digits， 这一卷书不是一本有关数字的书，你不要误会了啊，你不要以为那哇大做人口普查，所以你的心力都集中在那里读数字了，把数字都背起来，错了。这卷书要你看的，神的眼，要你的眼光看的是别的东西，不是 figures and digits。OK， 好，下面就告诉你，不是，那是有关什么书呢？ It's about 是有关于什么什么。
OK， 比如说我们今天我们来一个政治的领导，我们单位的领导，他所讲的话 It's not about, it's about， 不是他今天的讲话不是有关于什么，而是有关于什么，所以就用一个 about。 OK， about it's about Israel， 是有关于以色列。 In the wilderness， 在旷野里面以色列怎么样，还有他们在旷野里所发生的事情，还有他们的什么 unwillingness， 就是这个地方 unwillingness。 谁知道什么叫 unwillingness？ 刚刚 Esther 有讲过 unwillingness 是什么意思。不愿意。不愿意，还有呢，还有什么意思，中文的翻译还可以说什么？不愿意，不甘心，就是不想 unwillingness。 OK， 明天你叫我 去学校做志愿者啊，帮忙去给人家测核酸，我就不愿意做这种事情啊。有的人，那你们有爱心的人你们去做好了，我就不愿意，这就是我的 unwillingness， 这是一个名词。所以有关于以色列人在旷野里所发生的事情，还有他们的不甘心，不愿意，不愿意去做什么？ Follow God， follow God， 除了 follow God and his commitments， 他们不愿意去怎么样遵行， OK， 追随神，而且他们不愿意遵行神的诫命 commitmentsCommitments， 我们讲 Ten Commandments。 什么叫 Ten Commandments？ 摩西从那个山上下来之后拿了两块大石板，那石板上写的是啥呀？ Ten Commandments。 什么叫 Ten Commandments？ 十诫的诫就是这个字 Commandments。 OK， 这是很重要的名词。你在西方世界里面没有人不知道 Ten Commandments， 你就算是不是基督徒OK， 但是你从小到大，你在这个环境里面，多少都有听过什么叫十诫、哦、不可杀人，不可奸淫，不可偷盗，不可什么，要孝顺父母，这十诫没有人不知道的 Ten Command。 所以如果你有机会将来跟、其他英语系国家的人讲起话来，你说哎，我知道这个十诫怎么的，人家马上觉得怎么样，哇，你这个人 知识很渊博啊，你也知道十诫，不错。 OK， Ten Commandments。 OK， 所以呢这一卷书 It's about 是有关系于，所以这一段整个的最重要，它最重要的两个句子，先看它的第一句。第一句这卷书的开场白就是讲耶稣在旷野里面、神在旷野，耶和华在旷野里面，他跟摩西讲话，这就是这卷书拉开了序幕。最后他讲的这卷书这一段的最后一句话，他告诉你他主要在讲什么事情。 It's about Israel in the wilderness， OK， 也以色列人在旷野里的事情，还有有关于他们 unwillingness， 这是非常大的罪，他们不愿意，不乐意，不甘心，不愿意去追随神，听话不听话， and his commandments， 而且还遵守他的十诫。所以这是最大最大的问题 unwillingness。 好，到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这一段有没有什么问题？这 figures 和 digits 有什么区别呢？ Figures 跟 digits、figure 有很多种意思 OK， 但在这里 figures 跟 digits 都是指数字，差不多都他们都可以用在数字上 OK， figures。 所以如果你讲说我现在一般数字常用的是 figures OK， 比较常用的是 figures OK， 你把这个当然数字 numbers 是最好用的 right， 1 2 3 4 5 6 7 8这些都是 numbers OK， 但是当数字写阿拉伯数的数字写出形状来，二是这样子弯弯像个鸟一样 OK， 一就是一竖，三是这样子三个勾勾，或者是四是这样子写，这就是指它的那个形体。
它的形体，这个数字的形体。所以呢，我们常常可以讲数字的时候，我们可以用 figures 这个来讲。小朋友 OK， 比如说他们在认这个数字的时候，一不会写，二不会写，三不会写，八不会写，很多小朋友把八写成两个圈圈，就上面一个胖胖的，下面一个胖胖的， OK， 这个是八。他们认的就是那个数字的形体，所以我们用这个也来表达说数字的意思，但是最通用的就是 numbers， OK。 那他要告诉你的就是说，这里的 figures 指的就是说，当这个数字很大的时候，它其实表达出来，比如说一长串的数字的时候，在我们眼睛里看起来其实就是一个长串的一个形体，对吧？是一个形体，比如说88888，中国人很喜欢88888的， OK， 这是一个，其实就是一个数字的形体， OK。 Digits呢也是数字的意思，在这里跟这个figures numbers 其实都是同义词，但是 digits 更强调的，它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数字。当你把数字它整个用标准化去处理的时候 ，OK， 比如说三位撇解法啦，加了什么小数点了，又加什么东西，你像我们做银行的人就知道，一天到晚都在数字堆里滚来滚去，滚来滚去的时候，那个时候对你来讲，就好像一个站在台上的人看台下的听众，就一群萝卜站在那里一样的道理。OK， 他就不会像小孩子看数字，是把那个数字放大了，会仔细的看它的形体或怎么样。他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些全部就是38654，就是一堆数字而已。它只是一个怎么讲，就像看一群萝卜一样的道理。只是他们都是讲数字，可是用不同的情况来描述这个东西。如果你要问我的话，一般来讲 OK， 最常用的，你要在你的口语里面或你的描述里面，你要讲数字，这个最标准最常用的字是 numbers， OK， numbers。 但是你要强调这个数字化以后它的形体， OK， 比如说这个数字很大，那个数字很小， OK， 一长串数字或者是短短的数字，这个时候你可以用 figures， OK。 figure 本身还有其他的意思，比如说我像刚刚讲一个女人的身材，一个东西形象， OK。 像我们讲过耶稣曾经改变他的形象，有没有 transfigure， 他那个时候他全身发光，然后他改变了他的形象，他的门徒几乎都认不出来，那个是 transfigure， 意思就是形体的改变。所以figure 是从数字的形体去描述这个数字。 digit 呢， digit 是强调这个数字本身多少位的数字， OK， 就把它当成一群萝卜来看， OK， 该有小数点的，该有三位撇解法的，该有什么东西，所以它也可以，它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数字。所以如果你想要在我们现在的 现代化的生活里面，你想要强调说啊，这数码这是一种数位化的处理，所有的文字通通把它们变成数字啊来处理啊什么，那个时候你用 digit 就非常适合， OK。 你不会讲 numbers， 因为你是数码的方式大量的处理，把文字全部变成数字化，大量的处理很多很多的数字的时候，我们用 digits 这个字。但当你要强调这个数字的形体的时候，你可以用 figures 这个来形容。OK， 这样有没有能够帮到你？但是统称，谢谢，对，统称你讲 numbers 就大家都明白，讲的就是数字。但是他其实这句话，如果你先想想，如果他不讲 figures 跟 digits， 他用说 numbers is not about numbers， 那你是不是就会觉得有点不懂这个句子，对不对？因为两个都用 numbers 这个字，就不容易理解，不容易理解，因为他书本身就叫 numbers。然后你后面用 numbers 也没有什么不可以，可是外邦人就读文章的人不容易理解嘛，所以我就用另外一个来让你理解，不是有关于 figures and digits， 我这两个字一用下去，哦，你就了解了，它不是一个单纯讲数字化的，讲数字的一本书，不是这样，不是数学的书哈，不是数学的书。 It's about， 后面我就把这本书真正的意思告诉你了，
跟以色列人有相当大的关系，还有而且最重要的是以色列人的犯罪是 unwillingness， 他们不听话，他们不乐意，不甘心，不愿意去遵从神，而且是守他的诫命，神吩咐他们要该做的不听话。所以关键是在这里，为什么在这些里面的时候过程里面以色列人其实伤亡很惨重，对不对？有很多人不是地裂开，他们都掉到地里面去，一人拿一个香炉，250个人，那最少就死了250，这一路上死了很多人，受了伤害或怎么样。那为什么神给他们这样的惩罚呢？是有关系的，就是这一个字 unwillingness， unwillingness。 OK， 这个 unwillingness 呢，指比如说像比如说妈妈叫你去明天早上6点起来啊，帮妈妈这个打扫卫生清洁马桶什么，很多孩子就不乐意做，那个不乐意不愿意就是 unwillingness。 大人叫你做什么，大人叫你考大学的时候，哎，你要考个容易找工作的啊，你做考电脑系啊，比如说电脑啊 IT 啊，你可能做医学做医生，这都是社会很需要的行业啊，你容易找工作，哎，有的孩子就不乐意 unwillingness，他就要考音乐，他要考艺术，他要考那种你妈妈觉得一听就是觉得他会饿死的行业。 OK， so that's unwillingness。 OK， 妈妈今天做了牛肉面给你吃，你就不乐意吃，不高兴吃， unwillingness， 不听话，我不吃牛肉面，我就要吃水饺，我就要吃蔬菜，我就不要吃牛肉面， right？ That's unwillingness。 OK， 所以不照人家的意思做。 OK， 好，我们再来看下面哈，下面我们再来看这个我要把它拉下来。 OK， 好，下面我们看 The main place， 主要的 place 是指一个地方，主要的地方。 We see this is when God sent Israel to travel to the land of promise。 这主要的地方，主要的场景，这一卷书其实主要的场景全部都在沙漠里面，就是那些在沙漠里面，旷野里面， right？ 这是 when God sends Israel to travel to， travel to， 他们是向什么方向行进呢？ The land of promise， 这个就是刚刚 Happy 告诉我们的 land of promise， 这就是一个应许之地。这个读了旧约圣经，读了新约的人，没有人不知道什么叫 land of promise。 OK， 你一定要知道 land of promise 指的就是应许之地。那这个的话你从创世纪你就得开始读起，我们都已经读过旧约的这些福音书，所以我们就了解了为什么叫 land of promise 呢，就是当初神跟人的订约，然后答应亚伯拉罕的子孙将来要给他一定有一个迦南地，就要给他的子孙，这是给以色列人的应许，叫做应许之地哈， land of promise。 然后要做什么呢？ to drive out， drive outDrive out 是赶出去，我们赶鬼用 drive out， 我们把人赶出去一样用 drive out。 OK， 我们这个比如说我们什么东西赶出去，哎，家里很多蟑螂老鼠，你一定要把它赶出去的，一定要 drive out。 OK， 好， drive out the inhabitants。 什么叫做 inhabitants？ 重音在 H 的上面，第二音节 inhabitants， 有没有人知道什么意思？冈塔的居民，居民就是住在那里的人。 OK， 常住居民，人家在那里住了世世代代都住那里。哦，你是北京人， I'm the inhabitant of Beijing， 我们家世世代我就是这里的居民。 OK， 我不是外来的。 OK， 那有些人只是报流动户口，临时户口，我是从杭州来的，我今天只是因为临时居住在北京的，那我就不算 inhabitant， right？我们家世世代代都在北京长大的，我们家世世代代都是山东青岛的， I'm the inhabitant of 青岛山东， right？ OK， 好，但是要赶出去，把这些居民给赶出去，那意思就是说在这个是给以色列人的应许之地，在他们没有到之前，这些地上其实是有其他的外民族住在那里的，那要得腾地方才行啊，他们不腾地方的话，以色列人怎么进去，怎么进入这个神给他们的应许之地呢？
所以就要把当地的居民给赶走 drive out the inhabitants and live with his presence. His presence, 这个 his presence 指的是谁呀？ His presence 指的是谁？他们要与什么同住？ His presence 指的是谁？神，上帝。上帝 ，OK， 上帝的同在 ，His presence，His presence 指的是上帝 ，OK， 所以他们要把这些外民族赶走了之后，然后就可以与上帝同在，对吧？上帝的圣灵同在 ，in the place， 在什么地方？这个地方很关键，应许之地指的就是迦南地，所以在那块地方是 pledged to， 这块地方已经被 pledged， 一看这个是一个被动式哈。这块地已经被给了谁 ？Pledge to Abraham back in Genesis. Back in Genesis. Back in Genesis. Genesis 是什么？哪一卷书大家知道 ？Genesis 创世纪。所以 back in Genesis. In Genesis 就是在创世纪的那个时代。这个事情是已经早就已经答应是要。Pledge 是承诺哈，承诺要给亚伯拉罕，亚伯拉罕代表他们的祖先，所以是亚伯拉罕的子孙，早就已经上帝承诺要给亚伯拉罕的子孙了，这个是多早以前的事情 back in 回溯到 back in Genesis 在创世纪的时代，创世纪的书中就有提到这件事情了。 OK， 所以 back 我们用一个 back 回溯到什么什么时候。 OK， 他俩人定了娃娃亲，这个是什么时候发生的事情？ Oh, back in 20 years ago, 20年前他们就已经定下娃娃亲了。 OK, back, 一个 back 就把你拉回到那个事情发生的那个很早以前的事情。 OK, 我在小学的时候我就立定志向，我将来要拿博士学位。I want to be a doctor. I want to get a doctor degree back in my elementary time. 我在我小学念小学的时候我就已经立定志向我将来要做博士。在我小学的时候我就已经立定志向我要做消防员 back in my elementary school time. OK, 我就已经立定志向，所以这个 back 就是把你拉回到那个事情发生的时候。 So, upon arrival,Upon 就是当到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在他们到达什么地方 ？At the border of Canaan. Border of Canaan 是迦南地的边缘边界的时候，他们还是属于在这个旷野里面哈，但是已经马上要进入迦南地，就在那个边界上的时候 ，border 指的就是那个边界上的时候。这时候发生一件事情 ，God told Moses， 他就告诉神，就告诉了这个摩西了 ，to send man to spy out the land。Send man 是派遣一些人出去 ，spy out the land。什么叫 spy out the land？ 谁知道什么叫 spy out the land？ 窥探，去探勘。对不对？去探看探子 ，OK， 就是去看看那个地方怎么样 ，OK。我从来没去过青岛，派个人去看看青岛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从来没去过天津 ，OK， 大家派个人去看看这个天津是怎么一回事。所以就是 spy out，OK，、okay? 去侦查，去窥探一下 ，OK。spy out the land，the land 当然就是指应许之地了 ，the land of promise，right？OK，、okay? 好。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这个事情呢，就是怎么样？他很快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很快就要把这个土地拿下来。OK， 好，到这边有没有什么问题？有没有问题？好，我们来把刚刚的这一段，我们来。再听一次，先他这个嫩的 ，OK， 怎么加一个 to？ 就是那个 which 前面怎么加个 to？which 就不是指代这个 land 的，
to spy out the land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这个 to 是跟着后面的 take to them. To take them to. 所以他会把 to 先放到前面。因为这一块地 to which 这块地是干什么 he soon to take them to. 马上就是说 which 它就是一个定语从句嘛，说是论的，直接加 which 论的 which 一般的不会有 which 指的是他的 land the land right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这个如果正常的句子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to the land right 所以我们在做这个从句把它后面接的 take them to 放到前面去 to which这块土地是要做什么的呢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因为探子去探这块地因为这块地是他们马上要进入的一块地 to 他们要往那个方向去所以要一个 to、right 嗯、把这个 to 放在最后不好吗就是、提前了对但是常常英文都会这样用把比如说 pick up something 他 pick up to、pick up from 什么什么什么他会把那个 from 放到你的从句的前面 from which 什么什么什么 is going to pick up 会有这种情况一个习语的后面的副词把它提到从句的前面来用会这样子用 OK very good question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没有问题我们再看一遍这个句子我们来听一遍 OK 好这一次我们应该就很清楚这个里面讲的是什么东西 OK 好 Chosen The Book of Numbers opens with God speaking to Moses in the wilderness.And though it does begin with a census, in which God has Moses count the number of men who would go into Canaan on the offensive, Numbers is not about figures and digits. It's about Israel in the wilderness and their unwillingness to follow God and his commandments. The main place we see this is when Godsends Israel to travel to the land of promise, to drive out the inhabitants and live with his presence in the place pledged to Abraham back in Genesis. So upon arrival at the border of Canaan, God told Moses to send men to spy out the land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Here they were, God... Okay, 好。现在我们听的是不是比较清楚一点我们就知道他说的是什么东西 OK 所以前面的话我们就已经介绍很清楚这本书不是一个单纯 OK 它的开场是怎么开场的然后它中间有一个大的人口普查然后这本书不是单纯只讲数字的 OK 这本书其实里面有很深刻的意义在讲以色列人在旷野里面的事情然后讲他们的 unwillingness 那是一个重点他们不顺服他们不乐意不愿意去顺从神他们也不听从这个诫命 OK 所以后来就发生了很多事情 OK 有没有问题到这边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好然后我们接下来继续再看下面的部分 OK 好前面已经讲到了就是说 OK神现在就是让他们派了探子去了 OK 摩西已经派了探子进去了派探子就是因为 要探勘一下这是神给我们的应许之地但是呢、没那么容易啊因为这个都已经有别的民族在这些应许之地上我们等于要把它收回来要想办法把这个土地拿回来是要打仗的、啊、打仗就要先窥探一下军情对吧看看什么样的人在那里啊好不好拿回来呀、啊、OK我们就往下看
God's chosen civilization, former slaves saved from Egypt's domination, on the cusp of entering the promise God had made to generation after generation. But something would soon change them. The spies returned and reported that the inhabitants were too strong. They were like giants. No matter who their God was, Israel could never triumph. And so the people disobeyed. They would not enter. They would not be compliant. They would not trust God or follow his guidance. And so God promised a punishment. These people would not receive the land of promise, but would die outside it in the wilderness. All those who witnessed God's miraculous works and yet refused to trust him again and again, none of them would enter in to this promised land. Okay, 好，这个一分钟我们听到了什么东西？前面我们听到，前面的第一分钟我们听到已经派人要摩西派人进去，派探子进去了。这个一分钟我们听到什么？他们害怕，不相信神，不相信，不要进，一次一次的拒绝。这个关键是在哪里？为什么不信？为什么开始不信了？为什么？他们不是窥探完了吗？说那里头那人太大，所以是他们打不过，他们害怕。探子回来给的意见，对吧？十个探子里面八个都是说，哇，打不过啊，那些人好高大，哎呀，别想了，我们这个。根本神说要给我们没那么容易，我跟你说不是那么回事儿。 OK， so 这个就探子回报对他们是非常关键。 OK， 还听到什么？还听到什么？ Generation after generation， 一代一代的人， Generation after generation， 一代一代的人，对不对？我们中国人一代一代的下去，一代，这就是 generation after generations。 好，还有什么？还听到什么？他们不愿意去，他们觉得他们不可能成功，是不是？不可能打胜，然后他们就开始怎么样？有什么想法？他们不顺从，对不对？然后他们想怎么样？他们会开始有什么想法？想回埃及去。对，他们开始觉得埃及挺好的，有吃有喝的，有人养着，对吧？虽然是给人家做奴隶 slave， 做人家的奴隶，但有人养着有什么不好呢？对不对？干嘛那么计较呢？有吃有喝总比现在强。现在在旷野里面还要每天出去捡玛拿，玛拿又不是说像现在卖冰激凌一样，哦，今天有巧克力口味，明天有什么别的口味，那玛拿那个东西吃久了也不觉得，神特别为他们准备的食物他们也不感谢。以前我还可以吃鱼呢，现在都看不到鱼了。可以开玩笑，你在沙漠里旷野里哪找鱼啊，可能几十年都看不见鱼，是吧？ OK， 他们开始怀念起以前做奴隶的生活了。 OK， 还有什么？还听到什么没有？ Giant， 什么东西？ Giant， 巨人。 Giant， Giant，讲 giant， 因为探子回报说那些现在住在他们的应许之地的那些外民族，那些都不是，我告诉你都不是吃素的，那每个都长得好高大，你以为我们以色列人打得过人家？我们好不容易穿过了旷野，辛辛苦苦走这么多路，我们都累个半死了，到那里人家是当地的人，人家都长得又高又大又快又壮的，根本打不过，你别想了，根本打都不要打，还没打他们就已经怎么样，已经是长他人志气，面自己威风了，根本不想打。好，还有什么？还听到什么？ Giant 是巨人的意思。 OK， 还有什么？
所以不只是讲人的身材，不是 big 跟 small 的问题，大的小的问题。如果讲到 giant 的话，就是那个人是非常巨大的，就像我这个160公分的人，如果有个人是200公分的，对我来讲完全是个巨人，我没办法 handle 的。 OK， 稍微比我高一点的，我比如说我160，他165的话，我觉得还在我这个水平以内。如果他已经175以上，我都觉得非常高大。如果185以上，200公分，哇，那对我来讲就是个巨人， giant， giant。 OK， 还有什么你听到的？还有谁听到什么？他说那个 no matter what your God is 吧，就是说反正就是无论你的神是谁，我们都不可能胜，就那个意思。对，所以这句话就是很会激怒神了，对不对？他们根本对神没有信心。不管你神是哪一个，你信的哪个神，那意思就是说我们信的这个神是没用的神，因为人家那么高大，所以你信哪个神都没用，我告诉你。是这样子的一句话，这个是非常不敬。耶和华听了一定心里非常非常难过，因为表示以色列人，当那一代的以色列人，他们是对神完全没有信心的，对吧？ No matter 这种句型，不管怎么样， OK， 我都已经预知到结果是怎样了。OK， 有的时候父母亲会鼓励孩子，哎呀没关系啊，数学差一点，下次今天考59分，下次考62分吧，就进步啦，就怎么样。好了妈，你别跟我说了， No matter what， 不管怎么样，我告诉你，我数学就是不及格的，我考不好的，我就是没办法好的。这个就是 No matter， 不管怎么样， No matter， 不管这个事情如何如何，你不用鼓励我了，我就是这个样子。 OK，你不要再鼓励我了，我不管怎么样， 我就是这个命，我一年我每个月就是赚3000块钱人民币的命， No matter what， 我一个月最多只能赚3000块钱，你别再跟我说了，我就是这样子，你别再跟我说了，我这个人读书很笨的，我最多高中毕业已经很了不起了，你别再逼我再去读大学了， No matter what。 OK， 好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你看一下eye of the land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Here they were, God's chosen civilization, former slaves saved from Egypt's domination, on the cusp of entering the promise God had made to generation after generation. But something would soon change them. The spies returned and reported that the inhabitants were too strong.They were like giants. No matter who their God was, Israel could never triumph. And so the people disobeyed. They would not enter. They would not be compliant. They would not trust God or follow his guidance. And so God promised a punishment. These people would not receive the land of promise, but would die outside it in the wilderness.All those who witnessed God's miraculous works and yet refused to trust him again and again, none of them would enter into this promised land. But Moses interceded. Okay, 这个里面已经讲到神后来的决定。因为他们的态度，所以后来老一辈的这些犹太人，他们都不能进入应许之地，有没有？你没有听到这一段，因为他们，所以这一段就解释了为什么这些人后来他们不能进入应许之地的原因是为了什么。 OK OK， 好，我们来看一看哈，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文字的部分。好，可以看见我的画面。 OK， 好， Here they wereOK， 前面我们讲到探子 right， 派探子出去去看看那个地形，哎呀怎么样怎么样。 Here they were， Here they were， 这个口气讲的是什么意思？ Here they were， Here I am， 他讲的是 Here they were， Here I am 指的是什么？
假如我讲 here I am 是什么意思？来了，我人现在站在你面前，我现在人在这个地方， here I am。 诶，比如说 Happy 跟我两人约好去看电影，诶，怎么搞的 Jane 到现在还没到呢？Oh, here I am， 我现在到了，我就站在你前面了，我就站在这里了， here I am。那 here they were 指的是什么？他们是什么？他们现在人已经在 border 上，你记得吗？他们已经快要进入迦南地，已经在那个边界上面了。 OK， 就在那个当场，就在那块地上，现在他们就已经站在这个地方了。 这一群人、至少五六十万吧，六十万的以色列人就在那个地方了。 OK， 他们是什么样的人？他们是 God's chosen civilization。 Civilization 这个字很重要。什么叫 civilization？子民 civilization 是文明。 OK， God's chosen civilization， 神所拣选的 God's chosen civilization， 他已经选定了他们这些文明。就是说这些人不是土人啊，不是那种番人，不是那种没有什么的，他们是受过教化的，而且他们接受了神的信仰，这些东西他们是文明人。 OK， God's chosen， 神已经拣选的以色列人的这个文明的。 OK， Former slaves， Former， 什么叫 former slaves？ 以前的，他们是以前是做啥的？ Slaves， 奴隶，他们已经OK， 他们这一批人其实是有文明的。因为你看看以色列的人，你看他们十二个支派，他们的帐篷怎么搭，他们的什么东西，他们的主帐幕要怎么样，怎么服侍神，什么东西，他们是很有文明的，这个叫 civilization。 OK， 他们一切都是有规划的，有规矩的，出发的时候哪个支派先走，哪个殿后，哪个是怎么样，什么立位人是负责专门在主帐幕里面服侍的，他们谁是做苦力的，专门是扛东西的，谁是负责做什么，这些都井井有条，这个就叫文明啊，这就是 civilization。 Former slaves， 他们以前是奴隶出身。 Former 这个字一看就说他们过去是做什么的啊，比如说他是丫鬟出身，我们这个过去做什么就用一个 former，他是丫鬟出身啊，他是这个，他祖上，他们家祖上是秀才出身哦，他是秀才出身。Former 就是他以前做啥的。Saved， 他们被救出来 ，saved from Egypt's domination。Domination 什么叫 domination？ 有没有人知道什么叫 domination？ 统治吧，统治，主宰。OK。它有一个形容词叫 dominant， D-O-M-I-N-A-N-T， OK， dominant。 比如说这个家里面我们最常用到，这个家里是谁说了算？老婆说了算。他们家里所有的事情，包括这个先生今天能不能来出来跟我们吃饭，都必须请教他老婆，老婆说可以准去他才去，这个就是 dominant。Very dominant， 就是说他是主宰控制着一切的，他说了算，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字 dominant， dominant。 他们家里是先生说了算，先生控制一切。 OK， 这个太太不敢做主的，花五块钱都要跟先生申请，不，每天就给你二十块钱买菜钱，多了没有，这个叫 dominant， dominant。 OK， 我们家是我妈说了算，妈妈如果没有说 OK， 小孩不可以出去到别人家玩，小孩不可以去买两块钱一根的冰棍，这个就是 dominant， 他管的很多，主宰控制的很多。好，他们过去呢，他们是被解救出来 saved
from 从什么里面解救出来 from Egypt's domination 从埃及的这个主宰控制统治之下 被解救出来的 OK on the cusp of entering the promise God had made to generations after generation on the cusp on the cusp cusp 是什么东西啊 cusp什么叫 cusp? 有没有人知道 cusp 是什么东西？风口浪尖。OK,cusp 就是一个很关键的地方，他们现在就是entering the promise OK 他们现在已经站在一个非常关键你可以指地理位置你可以指那个时刻比如说这个时刻现在是一个关键的时刻 OK 比如说现在打棒球打到一个阶段哇现在刚好2-2假如我们现在再来一个球员砰一下打个全垒打的话马上就赢了这是一个关键时刻 Right 这个就是 cusp OK如果我们现在要进去迦南地的时候它已经在边界上了这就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刻而且是一个 很重要的一个地理位置的情况 OK 所以可以指它的边缘的地带很重要它马上要进入 entering the promise promise 指的应许之地嘛，就是我们的 promised land OK 这个应许呢是 God had madeto generation after generation 这是一代一代的以色列人一个一个代下一代一代一代的这些以色列人的后裔里面神已经应许给他们的他们现在就在这个关键的地方马上就要进入了这个应许之地了 OK 现在很重要 OK 所以你要想象一个场景 Here they were 他们现在就站在这个很风口浪尖这个很关键的时刻马上过去虽然是做奴隶的 OK 但是他们被从埃及给解救出来埃及的统治埃及主宰一切这个是 你必须听人家因为你是外来人对吧他们现在就在进入这个的关键时刻马上要进去的时候派了探子 去打听了 But something would soon change them 但是在那个时候有一些事情发生了就 soon 很快的 change them 把他们给改变了本来事情进行的好好现在就是派探子去探一下然后咱们就整军啪啪啪就准备进去打仗了对吧然后把这些上帝既然已经应许我们这些地将来都是我们的不要担心我们去拿把应许之地拿回来我们就到那里去过上好日子去了幸福之地应许之地但是这个时候Something would soon change them. 这个时候有一件事情呢就很快的就是改变了他们。什么事情呢 ?The spies return. 这些派去的探子回来了然后报告了 ,reported that the inhabitants, 我们前面讲过了就是那些当地的居住者居民就是现在在那个应许之地还没把他们地收回来那些当地的外民族现在正住在那块地上的外民族 were too strong 太强了打不过的别想了 they were like giants 这个就是刚刚 Happy 讲的这个字 giants G 开头的字 giants 他们长得又高又大又壮根本像巨人一样也想会打得赢他们They were like giants. No matter 是不管怎么样。我刚刚讲过这个句型 ,no matter. 你不要劝我了我就是初中毕业你不要再劝我去念高中了 我没本事念高中。你不要劝我了再去多赚钱我就是一个月赚3000块人民币的命。No matter, 不管怎么样。明天不管刮风下雨我一定到你家吃饭。No matter what happened tomorrow, I'll go to your house to have dinner. 明天晚餐不见不散。No matter, 不管如何 ,no matter. 好 ,no matter who their God was,
不管他们的神是谁，他们是这样想的，不管他们的神是谁， Israel could never triumph。 Triumph 这个字我们介绍过，什么叫做 triumph？ PH 是发 F 的音，好像那个 Frank 那个 Triumph。 什么叫 triumph？ 胜利啊，胜利，胜利，胜。 OK， 我说过这个，记得吗？我说有一个女人的文胸的牌子叫 triumphant， 戴安芬，对不对？就是这个字 triumphant。 其实戴安芬跟，但是这个广告我觉得打得很诱人啊，他居然能把它翻成戴安芬，这真是太好的翻译，所以就大家都觉得哇，这个牌子好美好啊，很女性化，很怎么样，可是其实是非常远离他原来的那个牌子的英文字。但如果我给你翻成什么胜利者、得胜者什么，大概没有一个女人会去买这个文胸，对吧？没有一个女人会去买这个东西的啊，所以他要把它翻译的非常女性化。所以 no matter who their God was， 不管他们的神是谁，我告诉你，以色列人 could never triumph， 以色列人不会得胜的，打不赢的，因为人太大了，人家是个巨人。 And so， 因此The people disobeyed. Disobey. 什么叫做 disobey? 什么叫做 disobey? 悖逆。Obey 是什么意思？ Obey， 如果 O-B-E-Y， 顺从， obey， 顺从，遵从，听话， right？ 我做妈的很生气，我儿子不听我的话，你为什么不听我的话？ Disobey， 你就是 disobey 你。OK， 在美国你找不到几个能够顺从父母的孩子。OK， 如果他顺从父母的话，这种孩子都很特别。OK， so the people disobeyed， 他们就不顺从了，因为他们分析是这样想的，探子回来都说那个我们根本打不赢，然后那些人又长得又高又大，太困难了，所以我们就不顺从。因为他们现在想，以前是觉得哎，我们靠着我们的神可有信心，可有信心了，这个神，我们的神会帮助我们怎么样怎么样，但现在他们一想，不管我们的神是谁， no matter who their God was， 现在已经神不神不重要了，根本不信神了，因为不管谁是神我们都打不过。好， so they would not enter， 他们就不愿意去进入。你看他用 would， 这都是过去发生的事情，他们就那个当下他们就不愿意， OK， 不愿意去进入。进入什么？进入 the land of promise， right？ 那个应许之地。 They would not enter， they would not be compliant。 哦，这个字非常好， be compliant。 什么叫 compliant？ compliance 完成。 OK， 还有什么解释没有？ compliant没有人知道什么意思。 compliant 顺从。 OK， compliant， 所以 compliant 指的是听不听话。 OK， 比如说什么时候符合规定了，符合这个要求，听从顺从这个要求，都可以做 compliant。 他遵照我们的规定， OK， 比如说他是房客，对不对？要遵守房东跟他订的协议的规定啊，第一年你要先预缴一年的租金，然后第二年开始怎么样怎么样，这都是要 be compliant， 你要符合这个规定，你要遵照这个规定来做的， be compliant。 这个班上老师已经规定了，每星期一必交功课，凡是不交的就扣分。 OK， so you need to be compliant， 你要顺从，你要听从老师的指示，你不听从就是不是 compliant。 OK， 好，所以他们开始就不遵照，首先不遵照神的指令，然后他们就不想进入这个迦南地，都想掉头回埃及去了，然后那里有好吃好喝的，然后他们也怎么样，不顺从，不听话了。 They would not trust God， 最重要在这里， They would not trust God， 他们根本就不相信上帝。 Or follow his guidance。 什么叫 follow his guidance？ 什么叫 guidance？
指示，引领指示 ，right？ OK， 好。以前的时候，你看他们在军队出征的时候，走的时候都是怎么样？中军帐就是这个就是神，对不对啊？然后呢 ，guidance 神在那个云端，对不对？会有一朵云高高的升起，那个云端就是神，神引领着他们，那朵云走到哪里？如果云不动了，在那里停下来，他们马上就在那个地方安营扎寨了，是这样子的。神开始走，他们就听话，就跟着去了。所以是神一路引领他们去走的，这就是 follow 他的 guidance， 他的引领，他的指挥。OK， 所以现在呢，已经不接受神了，他们也不相信了神，对吧 ？They would not trust God， 也不相信神，也不遵从这个神的这个指挥了。哎呀，这个很糟糕。And so, 因此 God promised a punishment. 这个地方用 promised a punishment， 这个是什么意思？给他一个惩罚。给他一个惩罚，对不对 ？OK, punished, OK. 但是这个地方用一个 promised a punishment， 为什么要用 promised？就将会发生的，现在还没有发生。对，就是，神已经预告了，就是说 promise 一般是应许承诺，对不对？ OK， 神已经预先告诉你了，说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 promise a punishment， 他要给他们一个惩罚。 These people will not receive the land of promise， 这一些人， OK， 这个是以色列人里面又分两代人啊，指的是这些老的这些人。 These people will not receive the land of promise， 他们不会收到应许之地，就是他们根本进不了应许之地，那个福分他们没有了。没有的原因是因为他们离弃神，不听话。 But would die outside it， 他们会怎么样？他们将会死在应许之地的外面， outside it。应许之地的外面就是哪里？ In the wilderness， 就死在旷野里，就死在旷野里啊！所以这些人没办法了，神现在就只有预告了，你们这些人进不去了。OK， 因为你们犯罪啊，你们根本不听话 ，right？ 对神没有信心，也不接受领导，然后自以为是，反正就是连打都不想打，都已经想转头回去埃及了。So， 这些人，神给他们的应许就是你们会死在旷野里面，在这个应许之地的外面根本进不去。 All those who witnessed God's miraculous works， All those who， 那些人，什么样的人？他们见证了 witness， 他们亲身参与这个事情，他们见证了神的 miraculous。 我们这个字常常看到，在四福音里常常做这个字miraculous， 注意重音是在第二音节 miraculous works。 神的 miraculous works， 什么叫做 miraculous works？ 神的神迹，奇妙的作为。神的神迹， OK， 这个 miraculous 它的原型，它的名词是 miracle，奇迹，对不对？奇迹，我这个是一个形容词 miraculous works， 指的是一个奇妙的工作，这个是神迹的工作。我们没有办法相信哈，我们眼睛我们的耳朵没办法相信，哇，这个事情居然发生在我面前，这个叫 miraculous works。 神在，他们都已经见证了神带领他们，比如说像降下玛拿，这就是一个 miraculous works， 对不对？是一个神迹啊，神做了这些奇妙的，神太特殊的这些奇迹的事情。但是呢，他们见证了，可是然而 yet 是一个语气的转折，他们仍然怎么样？ refuse to trust him again and again again and again， 是一再一再的，这个事情一再的发生， again and again， 他们一再的拒绝去相信神， refuse to trust him， 他们拒绝去相信他，不相信神。None of them， 他们没有一个人， none 就是一个都没有， none of them would enter into this promised land，
没有一个人可以进入这个应许之地。Okay, 好，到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 None of them would enter into this promised land. 没有一个人可以进入这个应许之地。有没有问题？有没有疑问？有没有问题？好，好，我们现在来再看一遍这个。OK， 好。And God hardened men to spy Egypt's domination on the cup. Here they were. God. 好，我们从 here they were 开始。OK， 好。And men to spy out the land to which he was soon to take them. Here they were, God's chosen civilization, former slaves saved from Egypt's domination, on the cusp of entering the promise God had made to generation after generation. But something would soon change them. The spies returned and reported that the inhabitants were too strong.They were like giants. No matter who their God was, Israel could never triumph. And so the people disobeyed. They would not enter. They would not be compliant. They would not trust God or follow his guidance. And so God promised a punishment. These people would not receive the land of promise, but would die outside it in the wilderness.All those who witnessed God's miraculous works and yet refused to trust him again and again, none of them would enter into this promised land. Okay, none of them, 没有一个人可以进去。Okay, 好，先讲到这里，有没有问题？有没有什么不太明白的地方我们可以提出来一起讨论？有没有问题？老师，我有个问题，就是咱们刚才说的那个啊，翻译成代言粉的那个和那个 Trump 和那个总统那个，OK， 怎么样？怎么样？你说你觉得那两个字很相近，是这个意思吗？是不是？啊，对对，就川普总统，是不是他俩是一个字？我就想，哦，不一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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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啊，不一样，不一样，那个字不一样。OK， 我打给你看哈，你那个 Trump 是 T。这个 Trump 现在大家都知道了，这个姓其实我在美国没有见过有别人有，我第一次遇到这个姓。OK， 所以他是 triumphant， 是不是这样子拼啊？看一下，偷瞄一下，我看一下，我记得好像是这样子 ，triumphant， 对 ，triumphant。所以你的重音是在 on 上面，这个是胜利者，对不对 ？Triumphant， triumph 是动词。OK， 我们这个地方是 triumph， 打胜仗，对不对 ？Triumph，th 是一个 f 的音 ，triumphant 是一个胜利成功者，打赢的人叫做 triumphant。比如说我们现在被人家打，比如说假设乌克兰被俄军打进去了，那人家打胜了，人家就是 triumphant， 胜利者 triumphant。 这个东西真的跟女性内衣是八竿子打不着，你都很难想象，但是很妙，就是妙在它翻译的时候翻成戴安芬，哇，一下所有女人都陶醉了，觉得这个名字好女性化哦，用起来就很有感觉，人家就去买了，哎，所以这是一个很成功的广告。老师，还有个那个号角吧，吹号角的那个是哪个 ？Prompt， 吹号啊？你指的是那个什么？号角就是吹的那个什么？对，那个号，那个是好像也跟它长得有点像，我不知道是哪个，就是吹号角。OK， 你讲那个吹trumpet， 比如说 trumpet。喇叭也是那个字 ，OK，
啊，对对。比如说号角有几个字 ，horn 也是号角 ，OK。或者是你讲还有什么？还有 trumpet。Trumpet, trumpet, 喇叭。哦，对对对对，这几个字很像，对吧？是很像。Trumpet。Okay. Okay. 好，还有什么小号？有没有那个吹的那个伸缩喇叭？什么这个都叫 trumpet。这几个字是看起来很像的字。Trump 是那个总统的姓。叫川普总统，也还有的中国大陆翻成特朗普总统。 OK， Triumphant 指的是那个胜利者、成功者、打赢者。 OK， 打赢的人。Triumph 是一个动词， Triumph 是打胜、打赢。 OK， Horn 是指古时候的那些号角，吹号的号。 Trumpet 是指喇叭，喇叭打胜仗的时候吹喇叭，吹小号。如果古典的乐团里面吹喇叭、吹小号都叫 trumpet， 这几个字都形体都很像。OK， 好 ，very good。好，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好，有没有你们今天上课觉得比较难的字或是什么的想要提出来讨论一下的话，你可以讨论一下。好，如果没有其他的话，我们做一个结束祷告。我们今天就大家可以先散，没有关系哈。OK， 亲爱的阿爸父神，感谢你，我们今天一起在这里，跟弟兄姐妹们一起研究有关于这个民数记的事情。神啊，我们真的是感谢你，我们每天有这样的时间在一起，我们在线上一起分享这些经文的美好，同时我们也借着其他的材料，从不同的角度来分析这些事情，让我们加深我们的印象，让我们可以学习到更多。神啊，我们真的是感谢你，在我们的生命里面能给我们安排这么美好的一刻，让弟兄姐妹与我们一起分享，一起学习。谢谢神。我们现在要分别开去，弟兄姐妹要开始他们在中国一天的工作与生活。谢谢神给我们这样的时间，然后希望他们今天一天，请你赐给他们大家都有全家幸福 ，OK， 平安喜乐。感谢神，听我们的祷告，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